为了家庭产生中间还挺遥远的，什么老大不小，我还要演校园剧呢，不要给我这个形象就打出去了，说老大不小了。但我其实觉得带个儿子上班挺酷的，对吧？心愿，对，我有一台车，我想争取在30岁之前，实现它。没去国外游学，我那几年都在学习斯诺克，然后是。斯诺克后来结束了之后，我考的大学嘛，但是在斯诺克结束那段时间，多少还是停了一下。我怎么不知道？火辣、善良、幽默吧，冷静、稳定、善良。热气球所谓剩下的光景，不过是我见你时的那一眼。那一刻，体温骤升，心率失常，从此我的世界只剩春天。第二个是，乘一醉遇你，乘二醉识你，乘三醉交你，乘四醉阅你，乘五醉想你，乘六醉顾你，乘七醉守你，乘八醉护你，乘九醉恋你，乘十醉爱你。十醉俱全是臣罪该万死，臣退了。王子奇星星醉酒到处跑，月亮跌进深海里。我以前从未觉得人间如此美好，直到你来了，文采真棒。如果没有以后，如果平行时空，那些我不同人生的我，会以什么方式哭过？交换一生是我非我苦与乐，阴天之后总有虚名的晴空。行了吧。